2025年的五一档是近些年来票房最惨淡的一年。截止到五一假期结束，总票房只有7.4亿，这其中还包含了未下架的春节档电影《哪吒之魔童闹海》。对比2024年直接打了个5折。2025年春节档的繁荣原本被寄予厚望，以为会成就另一个高峰，没想到却造成了大滑坡。截至5月6日12时，2025年五一档期总票房达7.47亿元，总观影人次1889.5万，总场次233万，而2024年的票房数据是15.27亿元，同期对比票房几乎减半。这个数据让行业内人士感到焦虑。实际上，自2025年初《哪吒之魔童闹海》领衔的春节档之后，电影市场始终不温不火，票房破亿的影片韩影禁片仅6部，且反响较为平淡，整个行业都处于困顿之中。对于潜力巨大的中国市场而言，电影显然处于危机之中。是观众不爱看电影了，还是电影本身出了问题？不可否认的是，当下的短视频和 AI 技术是电影正在面临的双重挑战。如果说 AI 技术尚是辅助电影创作、拓宽电影呈现形式的一次机遇，那么成熟的短视频行业却正在挤压电影的生存空间。曾经短视频的急速发展为电影带来过短暂的辉煌，以抖音为代表的短视频平台成为电影宣传的必争之地，让《消失的她》、《孤注一掷》等影片频频出圈，造就了2023年的史上最强暑期档。但是艺术电影的错位营销和商业电影落入窠臼的套路营销，使转化率越来越低。今年五一档的冠军《水饺皇后》影片各类宣传物料在全平台累计传播人次超过56亿，但累计观影人次不足570万。豆瓣评分也从开分时的7.0降至现在的6.7。往昔成也萧何，今朝败也萧何短视频，如今在电影营销领域更像是一块食之无味、弃之可惜的蛋糕。片方再难从中做出新意，观众也不再盲目买账。另一方面，以移动端为媒介载体的短剧已然改变了人们的欣赏习惯。不断反转的剧情和爽感能够在几分钟内达成某种情绪宣泄，且试错成本更低。用40块左右的票钱，加上含路程在内3小时以上的时间去赌一部不知道质量如何的电影，显然不如躺在床上花点电费和流量看短剧来得更划算。而短剧正在从泛滥化转向细分化、精品化制作。长此以往，观众可能再也无法适应商业电影的叙事节奏，无法在90到120分钟的时间里放下手机。恐怕电影真的会像短片《地球最后的导演》中呈现的那样，成为一门只能在博物馆才能看到的西洋艺术，如同传统纸媒对比新媒体，评书讲古对比脱口秀。造孽！然而，一切的一切最终都指向电影本身。作为商业片，若无法达到大众意义上的好，就无法赢得市场。无论是 KOL 背书还是明星力荐，如今都抵不过实打实的口碑。而所谓大众意义上的好，既包含影片自身的质量过硬，更包含由影片所引发的广泛讨论。显然，今年五一档的新片在这2方面都有不同程度的欠缺。首先，广电总局的审查制度严格限制了题材选择，像电影管理条例明确禁止政治敏感、暴力、恐怖等内容，实际操作中同性恋、灵异等题材也很难通过。这让电影创作集中在爱情片、警匪片等少数类型，观众早就审美疲劳了。比如，近年不少涉及社会议题的影片都被要求大幅修改，甚至直接撤档。广电总局对电影的审查制度的严格程度，恐怕在世界上仅次于北朝鲜，而当前观众对商业电影的评判标准不断抬升，题材新颖、制作精良、情感共鸣、内容创新缺一不可。
经历了哪吒2之后，观众好像对任何电影都提不起兴趣。从单片的角度来看，正如犀牛娱乐之前的预测，5·1档这些影片，这波规模庞大的片海，只有差和更差的区别，不存在爆发一说，完全属于一个全军覆没式的溃败。哪怕5·1档冠军水饺皇后表现同样也是不尽人意。马丽这次直接素颜上阵，演一个从山东跑到香港打拼的单亲妈妈，被老公抛弃，摆摊被欺负，没钱交房租，但硬是靠着一手包饺子的绝活，从小推车干成大品牌。很规整的一部电影，有磨难有成功，展现了女性力量。很多观众吐槽电影光顾着励志，看完电影有一种喝了一碗鸡汤的感觉，厚度上明显不够，难以打动观众。排名第2的《猎金游戏》1.3亿票房，63岁的刘德华已经不再是票房保障了。港片在内地的市场也越来越难，过亿已经是非常不错的成绩了。好莱坞大片、港片成为了眼下这轮下跌趋势中最大的受害者，观众对于这种缺乏创新的类型已经审美疲劳。至于其他影片就不提了，就连已经上映3个多月的哪吒2的票房还能排名第4，就不得不对现在影片感到悲哀啊！操！清明档票房暴跌 55%，5·1档下跌 51%， 外加整个4月跌至13年前的水准，当下的电影市场堪称行业的至暗时刻。都说触底不可怕，可怕的是光触底不反弹。如今的电影市场便是这种局面，因为疫情期间市场就处在漫长的阴跌状态，至今未能完成止跌。当下的大盘已经跌无可跌，可始终无法看到一丝回暖的迹象。这种市场上一味的倒退，甚至是不讲理式的倒退，除了疫情时期之外，过去是从未有过的，至少是有数据统计以来从未发生过的。单从数据的角度来看，这意味着电影已经彻底被观众所抛弃。可割裂的就在于哪吒2可是刚刚斩获了骇人听闻的150亿加的体量，这又该如何解释？这样看来，哪吒2不单单是把市场吸干了，更是将审美提升了。观众不愿去观看没有品质、没有卖点、没有情绪的项目。过去的节点中，很多7分的电影，甚至一些6分、5分的电影都存在赚钱的可能性。如今这种机会几乎消失殆尽，市场的红利已经彻底消亡。如今留给电影行业的赚钱逻辑仅剩下最后2条，首先是抓到精准的选题，然后去认真执行，最终完成7分以上的品质。这一类项目纵观古今都会具备巨大的市场，如今也不例外。其次是那些中小级别的项目必须往新奇特角度去拓展。电影终究卖的是创意，必须拿出观众没看过的新东西。其他几乎所有项目都将像今年5·1档这些影片一样，几乎看不到任何的机会。5·1票房的惨败不是偶然，而是迟早要来的清算。观众从没抛弃电影，是电影辜负了观众。欢迎在评论区说说你的看法，别忘了点赞和订阅，我们下期再见。天雷滚滚我好怕怕，屁股浑身掉渣渣，突破天劫我笑哈哈，逆天改命我吹喇叭，滴答滴答滴滴答。天雷滚滚我好怕，屁股浑身掉渣渣。